大家好，我是汪凯瑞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中共二大会址纪念馆。纪念馆位于静安区老成都北路，地处上海市中心严中绿地。这里曾经不仅是李达的住所，也是我党第一个秘密出版机构人民出版社的所在地。我身后的这面党章纪念墙呢，就陈列着我党不同年份不同版本的党章，一部部党章，一段段历史，就见证了我党成长发展的历程。纪念馆还珍藏着一本签印小册子，32开，其中最后十页就收录了中国共产党章程，这是中国共产党第一部党章，共有6章29条，其中详细规定了党员条件和入党手续，对党的组织原则、组织机构等都做出了具体的规定。它的诞生标志着党的创建工作最终完成，党的事业由此走向了更广阔的新天地。点击关注，听兵哥说更多党史知识。